报告！请问老班长，他们两个人我已经帮你带回来了。不听了！哦，哎，喂喂喂，你回去跟他说，打笨仗就会害死人的。哦哦哦，哎呦，会别别别，你也给他们撵回来了。哎，那个人疯子是头倔驴，不听教啊。哎，你们没有去看打仗吗？去了，也给我们也给撵回来了。人家看不起咱们火头军，说咱们只会生火做饭，打仗不是那块料。哎，我们。 火头军怎么了？也是有胳膊有腿，脖子上也顶着个脑袋，也能打胜仗啊，对不对？大名鼎鼎薛仁贵，以前也是火头军出身的，三箭定江山，神勇收辽东，脱帽退万敌，多神勇啊！啊，真有这个人啊？当然有这个人了，我戏唱的也不少了。哎，各位兄弟，过来过来。这个人疯子，他根本就看不起我们，我们就让他开开眼界。咱们火头军。 也是战斗兵，好，好，好，我们一定跟上。别吵，别吵，别吵。哎，钟豪，你有这个把握吗？哎，很简单嘛，只要打那两个碉堡嘛，我胸有成竹，那就打，那就打，就这么干。钟豪，老班长会同意吗？没问题，我去说。干嘛呢？老班长，老班长。 咱们火头军这一次啊，那可是上战场打仗的好机会了。对呀，咱们火头军那可威风了。对，听听，那个人疯子真是太气人了，开口闭口什么火头军啊、做饭呐，哎，我们也想争口气嘛。哎，你自己想打仗，还管人家人连长干啥啊？对对对，是我们想打仗。 可是老班长，咱们也不能当一辈子的火头军呐。嗯，是啊，谁愿意当一辈子火头军呢？啊，你是同意了？谢谢班长。同意了。好，好，我们快去部署一下啊！走，哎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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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兄弟，哎，你们过来干啥？借点手榴弹。借手榴弹干啥？打仗啊！不，你们打仗啊！就你们几个火头军还想打仗啊？火头军怎么不能打仗？我们火头军打起来比你们正规军厉害。大哥，就这么说了啊！哎，不行，这个手榴弹你们不能拿呀！哎，这个谢了啊！来来来，给我一个。
Thank you.
奶奶，杀牛杀屁股，狗日的射术好成功了！兄弟们，冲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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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老班长，老班长，啊，干什么呢？这不韩指咱们不懂礼数吗？赶紧的，帮火头军兄弟们把东西扛上。你看我这脑子，兄弟们，帮忙，快点啊！这边，你们是火头军啊，这都是我们该干的。这是我们的本分嘛。不，干嘛这样？你小子救了我的命啊！我这赖风再魂也懂得知恩图报了。救命！我可没干过这事。对呀，实话跟你们说吧，这个据点是团长下给我们的死命令。 这据点拿不下来，我这脖子上吃饭的东西可就悬了。以前是我不对，是我眼拙了，我有眼不识金镶玉，可以了吧？哎，这说的什么话呀？我们就是来前线送个饭的嘛，对吧，兄弟们？对。哎哎哎，你们都是薛仁贵，大英雄。不过你盛中豪是薛仁贵，老子我可不是张世贵，我可不会埋没你的。 回头啊，等我回到团里边，我呢就跟团长说去，把你们调到我们连里，当战斗兵。哎，你问过我愿不愿意吗？嗯，你不是想打仗吗？我跟你说，我们连啊是全团的精锐，精锐懂吗？没错，那就是武器拿最好的、最能打的，所有最重要的任务都是我们的，仗可劲打。怎样？不去。为啥？看不起老子？ 我可不想跟着你，打笨仗把我们给害死了。不过咱们还是赢了，啊！兄弟们，来，把盛中豪给我扛起来！董辉英，干什么？喂，干什么？放我下来！走！喂，连长，你这是干嘛呢？你想绑架是不是？啊！行了，你别狗坐轿子不识抬举了。 先生，您卖点什么？不卖什么。老板，我想请问你们招人吗？不招人了，现在生意不好做，过几天我也准备关门了。你去别处看看吧。我不要工钱，只要管饭就行了。真的不需要，去别处看看吧。谢谢。 哎呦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好，恭喜恭喜，哎，里边请，老爷子里边请啊，请。哎，哎呦呦呦，你好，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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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里边请。恭喜恭喜，多谢多谢，请请请。恭喜。哎，大叔，哎，姑娘，请问你是？大叔。
请问您这儿还请人吗？哦，不请人了。你要是找事情做，去别处看看吧。啊，大叔，请请请请。大叔，你就行行好吧。我不要工钱，你只要给我点吃的就行了。我什么活都会干，洗衣服做饭我都会。只要能填饱肚子就行了。哦，大叔，我是逃难来的。 已经饿了一整天了。你是逃难的？嗯。哎，那也怪可怜的。管家，哎，这姑娘看着挺伶俐的，要不就留在厨房里帮忙吧，反正也不多这么一口。谢谢大哥。哎，这样吧，焦四，哎，你带她去厨房，让她先吃点东西。好，来，谢谢大叔，谢谢大叔，去吧。 总算忙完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我的腰啊，哎呀，我的腰快断了。是啊，大户人家的喜宴，这场面可真是长见识了。是啊，哎，这也差不多了，我们也该回去了。哎，走吧。好，走。妹子啊，洗完这些你也回去吧。啊，嗯，好的，我们走了啊。 怎么样啊？哎，大叔，辛苦了，姑娘。应该的。这是工钱，拿着。这钱我不能要，我说过了，只要管饭就行了。这钱我不能拿。哎呀，话是这么说，咱们也不能这么做呀。逃难的苦头，大家都知道，说不定哪天就轮到自己呢。拿着，拿着。 谢谢大叔。嗯，去吧。哎，哎，咋了？你没地方去？大叔，那些剩饭剩菜扔了怪可惜的，我能不能拿走啊？嗯，拿回去，因为我那里还有一个人呢。哦。 你是说，把这些剩菜剩饭带回去给他吃，是不是？是，要是不行就算了，就当我没说过。没事儿，可是剩的怎么吃啊？要带就带些好的。那蒸笼里的饭菜还没动过，带着回去吧。啊，真的。嗯，谢谢大叔，谢谢大叔，谢谢谢谢。 老天爷啊，真是不长眼！兵荒马乱的日子，把人害苦喽。哎，这我的。好。
这是我的。你干啥的？大哥，你们这儿还招人吗？你这模样太瘦了，我们这儿可是体力活。大哥，您别不信，这活我能干。你太瘦了。大哥，要不给您试试？试啥呀？赶紧走吧。大哥，你等着，我试给你看。哎，你。轻点啊！我要扛两包。好。哎，好。哎，大哥，你看我行不行？行，可以。谢谢，谢谢。老班长，通过这段时间的观察，你觉得盛忠豪这个人怎么样？这个盛忠豪啊，真是一个难得的人才，可遇不可求啊。你可从来没有这样夸过人呢，您为什么这样夸奖他？啊，是他的品格哦，在盛忠豪的身上，我看到了你年轻时候的影子。他现在还是一块璞玉，需要用时间去精心雕琢，才能成大器呀。您就这么有把握？哎，你还不相信我的眼力？我有99%的把握。那就麻烦老班长，帮我精心的雕琢一番，让他成为一个对国家有用的人吧。好啊，玉婷，我们要把他扔到风雨中捶打，让他经历挫折和磨难，这就是锻炼他的意志和能力的必修课。哎呀，能得到您的教诲，是忠豪上辈子修来的福啊！我先替他谢谢你了。哎呀，我们俩之间用得着这么客气吗？但是我看到这棵好苗子，我心里高兴啊。哎呀，老班长说的这些话呀，让我想到了20多年前你也是这么教导我的，教我做人，教我做事。您当时教育我们最多的就是孟子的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你还记得吗？这么多年了还能记得？那当然了，这怎么会忘呢？20年了，受益匪浅呐。老班长，我们亦师亦友，您既像父亲又像兄长，这么多年对我范雨婷恩重如山呐。哎呀，雨婷，你过奖了。我说的是肺腑之言呐。如果我范雨婷身上还有一点优秀的品格，那都是与您的教诲分不开的。哎呀，我还记得当年您跟我说过一个外国哲学家说过的话，唯有品德可以开启成功之门，获取成功之果。我一直把它当成自己的座右铭啊。哎呀，玉婷啊，我没看错你，如果你要是跟那些权贵私底下同流合污的话，现在应该是军长、司令，可惜呀，你现在还是个团长。世道昏暗，当权者无能啊。我范雨婷宁愿站着死，绝不跪着生。做人最重要的是品格，是骨气。好样的，雨婷。走啊，上那边看看去。
立轩，你回来了，快过来吃饭。你从哪儿变出这么多好东西啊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今天我做事的东家送给我的，这个也是，这两个也是。不过酒是我用工钱买的。玉环，辛苦你了。说什么呢？ 你比我更辛苦，饿坏了吧？赶紧吃饭，来坐。来，吃吧。好，好吃。我也找了份活，定了工钱，买了几个烧饼，咱们留着明天吃。今晚我们吃大餐。子曰：“食不厌精。”果然，人要吃点好的东西啊，才会舒坦。慢慢吃，没人跟你抢。对了，你也吃啊。都怪我，太饿了，没让着你。今天我在东家那儿吃的可饱了，你不用管我，你赶紧吃啊。那怎么行？我一个人吃多没意思啊。孟子曰：“独乐乐，众乐乐，孰乐？”来，你吃这个。来，好不好吃？你赶紧吃吧。那我真不管你了。轩，这一路走来，你为我吃了很多苦，也为我受了很多委屈。今天，我第一次，终于可以为你做一点点报答你。我买酒不为别的，就想敬你一杯。立轩，我敬你。呀，玉环，你怎么搞得这么见外啊？你这一下子，弄得我心下惴惴，坐立难安的。不是见外，立轩，如果没有你，我根本不能活到今天。我一定要好好谢谢你。你也别谢我。好，那就庆祝我们俩都活着。祝你长命百岁。来。你也一样。酒这玩意儿，真的是造出来折磨人的。都不知道钟豪师兄以前为什么爱喝酒。玉环，你都怪我，这好端端的提什么师兄？你别哭了，玉环。你别管我。玉环，我知道你心里不好受。你要打我骂我都可以，你别哭好不好？这跟你没关系，我干嘛要打你骂你？我知道你挂念师兄，心里难过。别憋着，说出来，心里会好受一些。李轩，我真的好想念钟豪。我也很想念他。我今天在做事的那里见到那个花轿抬进来，新娘新郎拜天地，
们真的好幸福啊！这种场面我幻想过无数次，春华可以抬着花轿来娶我，跟我一起过幸福的生活。春华，可是为什么上天一定要折磨我们，一定要分开我们？我小小的愿望都不让我实现。钟豪，你在哪儿啊？我好担心你啊。冬天落衣望岗而坠，无把增强多少锦绣落魄，一棒儿低枝落得吹箫。啊，繁别跑！哎，慢点，慢点，小心别掉湖里了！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怎么样？现在无路可逃了吧？讨厌，干嘛？先闭上眼睛。为什么要闭眼睛啊？别问那么多了，先闭上。好吧。拿着。怎么样，喜欢吗？喜欢。可是，你为啥要送给我呀？这娘姐姐才是你的媳妇儿。哎，你就别再提她了。其实真娘她是我爹，硬要许配给我呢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根本一点都不喜欢她，你心里明白的。别乱胡说。什么胡说啊？你才别胡说呢。这个玉镯子本来就是给你的。团座，嗯，您这一手涂上功夫，恐怕就是嫡系里也找不出几个来了吧？当心啊，马屁别拍到马蹄子上去啊！我可不是拍马屁啊，我说的是真话。在德国军校学习啊，读地图、会地图，这是基本功。凡是那儿毕业的，都会这一手。哦，对了，任赖峰要把盛忠豪调到他们连，办得怎么样了？啊？嘿，那小子刁着呢。
怎么了？他说，他自己一个人不去，要去火头军都去。那就答应他呀，除了老班长之外都去，正好一个班，让盛忠豪当班长。好钢练成了，就得用在刀刃上啊。好。团座呢，培养人才可是别具一格呀。哎，团座啊，你知道人家是怎么称呼老班长那个炊事班的吗？怎么称呼的？他们说那是咱们团的黄埔军校。黄埔军校？嗯，好，那就是黄埔军校啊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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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你就像杀猪一样嚎叫，肯定不是做梦啊！你呀，班长屁股你都敢那么用劲捏，你不要命了是吧？完了完了完了，班长啊，完了你！鞋底伺候。是。班长，鞋底呈上，屁股呈上。啊？哎，真的呀？快点，别高点。哎呦！班长，别跑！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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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再说了，你今后要是官做大了，哎，我们哥几个还不得伺候你吃，伺候你拉呀？就是啊，好了好了，不用揉了。我跟你们说点正经事儿啊。从今以后，我们火头军那也是战士了啊，是战斗兵。嗯，以后见了日本鬼子，都给我狠狠的打。那必须的。看到没有？看见了。宝剑三尺，杀敌尽在剑尖。哎，是这个理儿。对，是这个理儿。从今以后啊，我们就是全团里面的剑尖，明白吗？明白，明白。哎，不对，中豪，那叫尖刀兵。哎，对了，哎，叫尖刀兵。以后啊，要好好的打，绝对不能丢了火头军老前辈薛仁贵的脸呐。当然了，当然了。哎，还有。我们要让那个人疯子知道，我们火头军绝对不是只会做菜烧饭，就算是打仗，那也是不含糊。青色。
都说爱都深处花会开，只有活着才是。